三岁就把弟弟放下，开始。小宝哥来了，准备开始。哦，假装跌倒。哦，他笑了，他笑了，他笑了，他有点笑，他有点。再一次，你再一次，没事。没事，你一直偷笑，你偷笑，你是偷笑，你刚是偷笑。再一次。笑了，有什么好笑的？我就问有什么好笑的。好，继续哭，继续哭。好了，笑完继续哭。你在笑还是在哭？我就问。